真心的撇下，是覺得內疚嗎？就連道歉中聲音都沙啞，自信心在融化，制止眼淚流下。為何人定要一失戀了，傷心無奈痛罵？原來人望鏡子都討厭，才痛恨對方吧。讓我真心愛你，任何時磨折通通可招架。我痛苦像微笑，帶出你意料嗎？我懂的，你此刻是挑選了他，做副選都不需害怕，明明自有一位取替他。我懂的，下意識你依戀我嗎？離別會多一些牽掛，孩童換舊都想做個家，最慘的可過渡嗎？最好的將會都罷。為何人定要諸多比較，貪新忘舊對白？